在时光的长河中，文人墨客留下了很多关于山水的绝美诗词。以前总是好奇国人为何独爱山水，直到与三清山的邂逅，我似乎找到了答案。你要写三清山，你就不能只写三清山，你要写南山赛天地，日月石上升的事，你要写山中何所有，岭上白云多的仙，要写云光青旅记，山翠拂人衣的幽，要写云来山更佳，云去山如画的秀，更是苏轼笔下揽胜遍五岳，绝景在三清的绝。我见青山多妩媚，料青山见我应如是。这里是江南第一仙山，这里是三清山。